在晴朗的一天，树叶为自己折了一只小船，说：“我要为自己折一只小船，我要去航海。”于是，树叶折了一只小船，让春风姑姑把自己放进去，还请求春风姑姑把它放入海中。它飘在海里，快乐地飘着。 大家好，我是罗一舟，欢迎你在云听田园频道收听我的节目。刚刚你听到的这首诗，名叫《树叶的小船》，是山西省临汾市隰县一位四年级小朋友的作品。你知道隰县在哪儿吗？它在临汾市的西北边缘，虽然地处汾水之滨，但四周环山，多为山地丘陵。 是水资源相对贫乏的地区。听闻小诗人从未亲眼见过大海，对于大海的想象，多数是来自于课本。而借由这首诗，他将自己想象成一片落叶折成的小船，在风向的帮助下，顺着河流驶向大海，也驶向未知的、令人向往的远方。对于大海，我和这位小诗人有着相同的触动与期待。 长在内陆地区的我们，对山川土地天然有着特殊的情感，但也对远距离的美好怀有憧憬。我出生在宁夏银川，那里虽然没有大海，但却有很多美丽的湖泊。大海潮起潮落，沙滩上无忧无虑奔跑的小孩，拾捡贝壳的少女，还有满载而归的打渔人家，这些景象充满着平凡生活的烟火气。光是想想。 都能感受到人与人、人与自然之间亲近无比的美好。这位小诗人还悄悄告诉我，长大后他希望可以像《格列佛游记》里写的那样，周游各国，去看看小人国到底是什么样子，去布罗伯丁内阁感受被鹰擒住的惊险，甚至是在好望号上遭遇海盗船劫持。这一切都让他感到好奇。当然了，小诗人也知道。 小说里描述的场景都不尽真实，但长大后成为一名航海家，周游世界，看看不同地区的风土人情，说不定还能像哥伦布那样，有新的发现哦。舟行万里始于我想，拥有一个笃定的目标是梦想起航的第一步。祝愿这位小诗人在追梦路上能有满满的收获。关于这首诗和小诗人的故事，我就分享到这里。 你是否也有勇于跨出第一步的经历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出你的故事与感悟，我将挑选出三条优质评论，各送出一份小礼物。大家好，我是罗一舟。树叶想要航海，于是将自己折成一只小船。这是田园小诗人对于梦想起航的描述，是不是很有趣？ 来云听 APP 搜索“你好童年”，和我一起走进乡村孩子的诗歌世界。我将和你分享他们的奇思妙想，绝对超乎你的想象哦。